来，咱俩把这个桌面抬上去，往后点，往后，再往后。OK， 咱俩这俩。你要干什么？你不要看我啊！给我儿子做一个桌子，电脑桌的面，在 Home Depot 买的一个这种实木的板子。然后呢，我们要油漆打磨，做一个自己想的这种台面。那这个板子呢，就是这样。大家看这个细节处，它就是这样对接的。然后上边呢，就是一块一块的。来看这种信息都在这儿了，74×25，然后是1.5厚。儿子说呢，就像要个原色的，所以我就选了这个油漆。然后又是 same glass， 我就直接用这种木头油漆直接用试一下。先把它打开。那就用这个吧。打磨一下，因为这个油漆第一层已经干了。看是看不出来，但是这个手摸的会涩涩的。那这边打完呢，就比较滑一点，所以说呢是不一样的。大家看，这是第二遍结束了，等它干一下，我们再进行下一次操作。这里边就是木头，亮的时候就是木头，这中间就是木头。哦，那小安在木头周围，你看，等一会儿都需要定在木头上面。哦，它这个是空的。能说生气了？对呀、啊。